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赵少康时间的现场。今天难得啊，我们找到名医哈，吕少瑞医师在我们现场。吕医师你好。嗯，你好。我们上次访问他是六年以前，是吧？六七年以前啊，好久了哈。是。那他的书哈，自己的膝盖自己救哈，那这是时报出版给他出的哈。我们知道要如果要挂吕医师的号哈，不管在嘉义或者台北慈济啊，怎么办？要半年了，差不多。哎，现在我们把这个预约时间缩短哦，所以事实上挂到就是下个礼拜可以看哦，这样子啊，是是，但是要挂到嘛，是是吧？挂到就不容易了哈、哦。为什么膝盖有毛病这么多呢？哎，这个哈、哦，我们有一个统计啊，超过四十岁的人膝痛，占了一半，有一半的人一半人就膝会痛。我以前偶尔也会痛啊，这样是、啊、事实上、这个原因都一样。那他超过四十岁，医院就是退化老化，就是他医生都讲。这个因为同样的问题，四十岁以前，因为这个照了片子，软骨还没有显现被破坏，所以大部分都会被诊断是运动伤害等等这些肌腱炎啊、髌骨外偏。年轻就运动伤害，年老就是退化。但是同样这个问题，到四十岁以上，因为软骨已经多少已经被破坏了，所以片子一照就会发现软骨有变窄的现象，是，那就会被归类成退化。因为医界就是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一个定论，为什么软骨会破坏。所以这个是最大的一个迷失，在医界有一个习惯，就是找不到原因或者还不知道原因的，退化了，就说是你退化了，这最容易讲的，是是，很多都这样，哎，退化退化。是，我说以前没有啊，以前没有，现在有了嘛，那怎么办呢？现在有了，这样。是，那所以四十岁以上，一半以上都有，对，都有不同的原因，不同的痛法，就是对不对？是是。到底膝盖有毛病有哪几种嘛？可能性，或是哪几种现象？其实最常见到的第一个，当然就是因为伤害造成外伤、等等外伤造成的，譬如说关节里面的半月软骨破损啊，或者是韧带撕裂，断裂，前十字韧带、后十字韧带、侧韧带受伤等等，好，这些受伤的占蛮大的一个部分，那。另外第二类就是全身性的疾病去影响到膝关节、大家比较熟知的就是类风湿、或者是一些代谢性的，比如说痛风、里面有这个尿酸的结晶、引起这个发炎等等、那比较少见的就是外界的细菌入侵、偶尔会碰到细菌入侵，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一个问题、但是呢，这些零零总总的这些已经知道病因的只占了这些膝痛病人大概只有10%，只有其他90%基本上就被归类成退化、就会进入这个主流的所谓的退化性膝关节炎的治疗的一个流程、就是拖延嘛，拖延，因为认为它就跟我们年龄一样啊，自然的老化，所以只好，所以我们拖到最后就换膝关节。我们以前都很习惯传统的骨科教我们的习惯，跟病人说啊，你这个关节已经退化了，我只能教你一些保健或者减轻疼痛的方式，但是它软骨不可能再生，它还是会继续坏，所以你就等到全部坏光了再回来找我换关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以前习惯的一个治疗方式。不过你因为你这本书有很多迷思哈，你特别讲说软骨不能再生其实是可以再生的，并不是说不能再生，没有错。其实迷失最大造成的原因就是退化这两个字，因为退化了就不可能 reversible。 那十二个我提出来的十二个迷失，其实源头都是因为退化这两个字造成的一些错误观念，譬如说那个年轻人不会得到这个问题啊，或者是软骨不可能再生啊等等啊等等，都是因为认为它是退化，所以产生这些迷失。OK， 所以其实不见得是退化就是了。对，是哦，这真的退化有占多少？你的经验？
我还是要讲退化，这个是一个笼统的 OK 的讲法是啊。我要强调的是，这个软骨它本身是无辜的，嗯，不是它在老化，嗯，它是被破坏的，嗯啊，那只是说这90%的破坏原因，我们业界还没有一个定论，啊。那我在30年前偶然发现的，你怎么发现的？你说你在欧洲什么车上，到底那时候是因为发现之后，在欧洲车上在想说我要怎么证实啊？哎，那个发现是在一个病人的身上发现的，在大概三十年前吧。那时候，也没有男二高，还很落后的时候，我那时候在嘉义的一家医院，地区医院啊。那这个老妇是住在屏东，所以他就很辛苦的提着大包小包到我的门诊，一进来就说啊，医师，我的关节退化了，听说你的人工关节换得很好，我准备来给你换关节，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是农保，那时候还没有健保，是农保时代，我们必须要先申请，就比如说要换关节病人，我们要把他的片子寄到这个保险局那边去给医师审查，通过才能够换，所以这个中间大概会有一个月的时间的 delay。那时候是对这种病人，我们会用一种方式，就是用关节镜进去把它清洗，就像以前那个早期眼科流行洗眼睛啊，一样的道理。所以我就建议他说，你这个片子看起来并不到真的需要一定需要换的程度，既然你已经准备要住院，是不是就我帮你先用关节镜冲洗清洗一下，会大概会舒服个半年左右。那他就答应了，结果就在事实上这种手术我做非常多，在那个时候只能这样做嘛。结果在他的关节竟然发现这个隐藏在角落的一个病灶，是教科书上从来没有形容的，所以我就把它拍下来，而且就很直觉的把它清除掉，因为我发现这个构造对侧的软骨被磨了很多凹槽，所以我就把它清掉。啊，这个构造我们医师都非常熟悉，叫做内侧皱壁，但是呢之前没有人报告过它跟所谓的退化性膝关节炎有什么关系啊？那因为我观察到它造成的这个软骨病变很特别，所以就让我注意到它。所以在那个病人隔天呢，他症状就完全解除了，而且在后续的追踪，他就从来没有再提说要换关节这件事情。所以因为这样的一个病例啊，我脑海印象非常深，所以在往后的一些做关节镜的病人，我就会特别去找，因为他躲在角落，特别去找他找出来。因为在一些文献的报告，他发生率从10%几到90%几都有人报告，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大差别，就是我们有没有去找他，他事实上都在，不大就是了，对，每一个人都有，所以尤其是上次，所以就出生就不在胚胎就有，出生就有了，就有了，出生就有啊。问题是在退化的病人，他关节会非常紧啊，他躲在角落，除非你技术很好，你刻意去把它找出来，你才看得到他。但是他躲在那里破坏软骨，所以就是这个很有趣的。为什么人为什么有这个东西呢？就像我们的阑尾啊，是啊，我也想到阑尾。就像我们阑尾，就是一个发育过程，它留下来，残余留下来啊，因为这个皱壁正好它的位置跟软骨会产生一个摩擦，叫做内侧的摩擦现象，所以我就花了10几20年的时间去探讨这个之间关系，因为科学必须要验证嘛，我不能只是假说，甚至别人说你没有对照组就麻烦了，对吧？是啊，因为你不能跟病人说你等3年都让我来实验，这样。对对对，是。所以医界现在还是有不同的看法，所以你这本书有迷思的解释，有这个医界的可能一些误解，在这本书都讲得很详细。事实上，对，在民众推广是反而比较容易
是那医界也很困难，因为通常一个新的理论出来，它必须要经过同侪的审核、嗯，尤其是这个退化性膝关节炎的这个治疗流程，已经是全世界公认的，非常rigid 非常坚固的一个理论，都是这样做的，都是这样做。好，所有相关的药物啊等等，也是根据这样的所谓的临床指引去发展出来的。就类似于一列火车啊，往前跑，你要让这么重的火车转向是非常困难。是，对，林家磊没错了，就是说医生哦，医生因为他训练嘛。所以而且医生都觉得自己不错，所以不太愿意听别人的话，经常这样。我有个医生朋友都中风了，嘴巴都已经讲话不清，他太太跟他说你搞不到医院去，他问他说你医生还是我医生？哦，是，后来果然是动了手术，就他就不听啊，休息一下再回来。我是赵少康，欢迎你回到赵少康时间的现场。我们现在访问的是吕少瑞医生，他的新书哈，自己的膝盖自己救了哈。那这里面很有趣的很多事情，比如像昨天我一个朋友就来问我，昨天呢，就说我怎么最近膝盖很痛哈，我每天都骑脚踏车运动啊。哎，我说吕医生的书里面说脚踏车对膝盖不好，脚踏车不对膝盖很好吗？很温和吗？我赶快把你的书拍个照片给他看，说脚踏车不好。哦，另外游泳哈，这个你也讲说蛙式其实可能也对膝盖不好，但我们都觉得。医生常常讲游泳是最好的运动啊，因为没有地心引力啊，没有阻抗啊，好，等等等等。所以吕医师这本书也提出来哪些运动是好的，哪些运动可能对膝盖会造成伤害，好，等等，他这个譬如说他主要说就跟那个膝盖弯曲的程度有关了，三十度之内就比较好，超过三十度比较不好。是是是，那刚才讲的这个游泳骑脚踏车事实上不能怪他了，因为这个确实是医界在推广的，尤其是去看了医生，不管是骨科或者是复健科医师或者是家庭医师，就会用传统的观念叫病人要多做不负重的运动，不负重就直觉想就是游泳跟骑脚踏车嘛。事实上这个我们的发现是跟摩擦有关，尤其是角度，是，像游泳的话是要知道有什么事，自由式或者要怎么游，自由式其实你只要是标准的姿势都可以，那比较担心是不标准的，譬如说蛙式，尤其是蛙式，你在踢腿夹腿是脚是伸直出去，这个是不会伤害，缩腿的时候会夹到会摩擦到这个皱壁，所以你在换气的时候，很多人在换气会紧张啊，那个脚缩得很快，就是那个动作会伤到。对，因为书上说，对，收腿快，但是这就是夹腿快，但收腿慢一点，是不要太急，有点快，就是，因为夹腿主要是靠夹腿的力量，是前进嘛，主要是靠夹腿。对，那自由式的话，因为这是打水嘛，打水是，我们如果学过游泳都知道，教练叫我们大腿带动小腿，这样的话就不会上膝。那有些人动了，是整个有些人就膝盖这样，那个弯的很多，那个也不好，也不行，也不好，就是膝盖不要弯就是了。是，所以要注意这样的一个爬山。上下楼梯是都一样，对，上爬山上下楼梯就是坐起来站起来。一般的迷思也是，意思是说啊，你膝盖退化，你最好搬家，不要住楼上，啊，或者你不要爬山，不要那个等等。事实上并不是这样，而是你要知道怎么爬，你不需要搬家，你还是可以爬楼梯。你喜欢爬山还是可以爬，但是就是要知道你在弯曲的时候要特别小心，动作要慢，啊，就弯曲那个动作。脑子里要有那个摩擦现象的图像，我们在这个网络上都有很多这种影片，大家记在脑子里，就是弯曲超过50度左右，皱壁就有可能被夹到，就像我们吃东西要小心不要咬到舌头，我们咬到舌就皱壁就类似被咬到嘛，但是舌头我们不可能把它弄掉啊，所以你就是要跟他和平相处，很小心。对，
也就是说比如登山啊什么，就是第一个你说也不用直了，要稍微有点稍微有点曲弯曲的走、哦、走啊，你就不会有那种伸直弯曲伸直弯曲重复的动作、哦就不会那么大、就是、你可以保持那个，大家可以试试看爬坡，你膝盖弯一点点、嗯、你就可以保持那个角度一直上去、嗯、完全不需要有那种伸直弯曲的动作、嗯、上下楼梯也是一样的意思，也是一样、就是嗯、是那讲到皱壁了，因为你整个观念就是中心就是因为有那个皱壁，皱壁到底在膝盖哪里啊？在膝盖骨的内侧，内侧就是内侧、啊、内侧大家应该都可以摸到膝盖骨的内下方有一个凹槽，你如果用力去压的话会觉得酸酸的啊，就是这个凹槽这个地方、哦、这里、OK 对啊，这里压是有点酸、有点酸酸的、啊、那个构造就是内侧这里膝盖的这里是凹槽、就膝盖骨内下方这里、是就是皱臂长那个地方、对，它事实上 最容易发炎的就是这里，事实上它是从这边到这边这样一条、是有一条、就像我们的表带卡在那边、OK 那为什么有人就会磨到软骨就不会了？我们的研究就是发现你年轻中年的时候你的工作或者家庭环境需要弯曲膝盖越多、嗯、或者要弯很快、嗯、或者要弯很久、嗯、就这三个原因会造成这个内侧摩擦现象会比较多，那这个皱壁就会从本来很薄、就变厚，就会重复发炎，你每次被夹到它就增厚，就纤维化，就更容易磨到，就变成一个恶性循环、那另外当然跟它大小也有关、你出生它 不是每个人都一样大的、我们有分成三个不同类型，从最大片中小分成三个类型、跟这个大小也有关系，每个人不同、也有关系、左右脚也不尽然相同，大小也不见得。那我比较不解，就是因为你在推广这个概念，或者是你的治疗也那么久了嘛，是是。你的这个学生啊什么，其实很多也在推广、嗯。那这么多年，然后你的病人这么多，那为什么就其他的医生就不能够来看看或听听呢？事实上我在不，你的。论文我看已经在国际最重要的这个期刊上面就发表了嘛，已经有16篇了，其中8篇是基础的研究，就研究这个道理，另外8篇是治疗的成果，嗯，啊，事实上已经蛮完整，我也写书的这个 chapter 专章了，最近也在又另外写一本书的 chapter， 嗯，啊，那我是觉得在专业领域会比较慢，但是慢慢还是已经慢慢有推广了、所以我在推广分三个阶段，前十年、是最困难的、那现在已经慢慢的医界也慢慢有在接受、那重点还是一样，就是因为传统的观念医师都习惯了嘛，习惯很难改、而且呢这个关节镜手术并不是每个骨科医师都会的，大概只有20%的骨科医师会用关节镜来治疗这个疾病，其他的骨科医师训练大部分都是直接换或者是截骨啊这样的比较大的动作，所以通常比较资深的医师他很难学新的技术，因为这个一个学习 curve 刚开始会失败，所以比较有名的换关节医师他大概就很难重新去学这样的一个手术，所以种种原因，很多原因造成刚刚您讲的这个在医界比较，尤其骨科界比较难推广。所以我看现在就是有问题就叫你这个，要不然就吃一点什么那些那个什么，或者是打玻尿酸啊什么打，或是 PRP 啊等等、要不然就是运动，对吧？训练那个肌肉哈、是，然后就看会不会好嘛。是，那不会好就慢慢等退化，到最后不行就换膝关节，变成这样。是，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我是赵康，欢迎回到赵康时间的现场。我们现在访问的是吕绍瑞医师，谈他的自己的膝盖自己救哈。那吕医师的病人很多了哈，那他也解除了很多病人的痛苦，就不需要一直到换关节的那个地步哈。
那这本书的有趣是，第一个它图片很多，哦，其实有很多的这个这图，不过一般人不见得看得到那图片的，不过至少有图片，而且你还有解释嘛，哈。那另外就是有告诉你迷思，关于退化性膝关节炎的16大迷思啊，然后呢，这个然后运动大概怎么运动，另外呢，保健有哪些盲点，所以一般有10个盲点啊。另外还有误解，医学界的误解哈，这边也有了4个误解哈。那另外还附了10个病例哈，在附录哈，所以其实蛮详细的。那关于这个迷思，我也看了一下，就是说稍微讲一下，这个这边有说葡萄糖胺软骨素到底能不能减缓膝关节的退化？因为我们也看到很多人说啊，葡萄糖胺软骨素可以，到底怎样？葡萄糖胺这个议题已经非常久了嘛，是。我记得在20几年前就曾经听到您在广播节目在讨论这个健保给付这个事情呢。是，那我也记得我学生时代他就开始有了。嗯，那事实上有关所有这些吃的或者是打的，嗯，就是因为认为这个疾病是退化，嗯，没有办法治好，所以才衍生出来的。吃什么补什么，我缺什么打什么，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如果说我已经知道它并不是这样，它是一个疾病的话，我就不会想用这些方法在拖延病人的病情。为什么我说吃这些是拖延病情？因为这些吃了或者打了，暂时会有消炎止痛的效果。大家要知道，这个软骨本身它没有神经，它没有感觉，所以并不是软骨缺损就会痛，而是关节囊发炎。关节囊就是主要是这个皱壁周遭的关节囊，或者是外侧太紧，关节囊在发炎才痛。所以你接受这些治疗，过几天就缓解了，那真的不是软骨再生，是原来发炎的组织消炎了。但是我们知道疼痛是我们身体给我们的一个警讯，告诉你我这个部分有问题了，所以它等于是一个身上的闹钟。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回过头来看，用这些方法是不是就是把闹钟关掉，把它拆掉了，你反而以为没事了，还是一样照你原来错误的生活方式生活行为，你还是一样弯得很多，弯得很快，或者弯很久，上班族还是坐很久都不动，上班族坐着那个膝盖都是90度啊，这个就夹住那个皱壁了嘛。对，所以就等于说在我看来，因为我已经知道病因了，知道病因它就是一个疾病，不是一个退化的过程。如果是疾病，我们就 会有3个阶段，一个是酝酿起因的时候我们要预防了，我们就应该教病人怎么预防，预防软骨破坏。那他不幸已经被拖延到临床期，已经到第3期，软骨开始破坏到已经开始变形了，这时候就要赶快用关节镜进去把这些破坏的因素把它处理掉。如果是到残障期要换关节了，我们换的时候也必须要把这个病因也一并要拿掉，才不会造成有一些病人换了关节还是一样痛，还是一样很紧不舒服。所以重点就是知道这个病因，我们整个治疗理念就不一样。那如果用这样来看的话，如果某个医师他只是给你吃药打针，而没有告诉你是这些原因在破坏软骨，等于是在拖延病情嘛。因为我们看到不少被这样拖延到来找我们已经太迟了，本来可以用关节镜的就必须要换关节，已经歪了嘛，或者是他第3期也拖太久了，已经歪到一个程度，我们即使用关节镜也挽救的几率也降低了。这个我常跟病人比喻，就是说一个手表戴在手腕，你原来不知道皮肤是被它磨破的，事实上是被手表磨破的，那你知道的话就要赶快把手表拿掉，或者是你要小心你的动作不要去磨到皮，但是你不晓得一直磨，磨到太深了，即使我们帮你把手表摘掉，那个已经磨到骨头就长不起来了。
所以这个观念非常重要，要早一点知道。嗯，哎，所以我们甚至我还出了一本绘本，我记得你也看过，我记得，对对对对，希望在年轻小孩子就都就灌输他们这个观念。嗯，啊，是，因为膝盖是一辈子的事哈，是啊，是。那除葡萄糖软骨素，另外最近比较流行注射玻尿酸，还有自己抽什么血小板做 PRP，啊，那到底有没有？是一样的，这个就是跟刚刚讲的一样，就玻尿酸它也是我们软骨的成分，嗯，就认为说打进去会增加软骨再生，它也有润滑的作用，嗯，哦，那事实上在文献上已经证实它并没有让软骨再生的作用，嗯，各大医院的结果，啊，对对对，在那个设置，这个在书上都有讲，嗯，那 PRP 就是又是一种新的，嗯，它事实上现在也只是证实它有消炎的作用，哦，它生长因子浓度很高，嗯，那但是也没有长期追踪它能够让软骨好起来，嗯，那究其原因就是因为病因都在，嗯，那个摩擦现象引起的诸多破坏软骨原因没有先除掉，这些方法等于说就很像这个墙壁漏水让油漆掉了，这些东西只是这个补土或者比较好的油漆漆上去可以比较耐久，事实上这个漏水你没有把它处理，没有处理的话它将来还是会破坏，所以就是基本上就是那个叫什么皱壁了，引起的相关的病变要先治疗，再加上这些方法，这样才是合理。那皱壁要拿掉，有问题要拿掉，这个手术有多困难？这个在医界也骨科界也产生很多误解，嗯，哦，大部分的医师不求甚解，就认为我讲皱壁就以为说哇，这个皱壁切除是最最最简单的手术啊，嗯，连总医师都会啊，嗯，哎，那问题不是这样，不是把它拿掉就没事了，因为它经年累月的发炎产生关节变紧，所以重点是后续的放松手术，就是不正常的东西拿掉之后，我们还要根据病人里面的压力大小去调节它里面的松紧度，嗯，这个才是重点。怎么调节的？比如说你刚刚讲说的关节间隙太紧，把它松，我们就要 做一些放松的手术动作，嗯，但是你也不能放松太多，嗯，也不能放太少，啊，所以我碰过很多其他地方处理过的病人，嗯，可能这些医师就看过我的 paper，嗯，也去做，也没有实际来学，嗯，就等于只懂一些皮毛啊，结果反而病人开完刀结疤造成更严重，哦，变成更紧，嗯，所以我要花更多时间去处理这些别的地方处理过的，啊，比较复杂的一些病例，嗯，那你刚刚说有三个阶段嘛，对，那在第一个阶段的时候要该怎么办？就是还没有到要手术，就是酝酿期，嗯，任何疾病都有酝酿期。那我但在这个阶段，我病人怎么知道我已经开始有酝酿了？会痛吗？会？事实上，每个人都有这个构造，所以应该是每个人都要有这个观念，就是所谓的智慧呼吸三加三。嗯，啊，因为我是推三三三嘛。嗯，第一个三是三个治疗对策，嗯，三个治疗对策的第一个对策就是针对刚刚您讲的预防，嗯，所以第一个对策就是智慧呼吸三加三，哦，这个三加三就是后面那两个三，嗯，那第一个三就是日常生活的三个原则，就是针对摩擦，你就是少摩擦，所以很好记，就是少弯，那不可能不弯了，啊，要弯的话就要慢，就慢慢弯。那另外第三个就是不要玩太久，这是生活三原则，嗯，三加三，第二个三呼吸三运动，这个大家比较熟悉，就是直抬腿，就是这样直抬腿，直抬腿，然后勾往里面勾，直抬腿是为了练这个大腿的力量，这肌肉，大腿力量要够的话，嗯，我们前面讲的你要慢慢弯才有可能，譬如说下楼梯，我说砰就坐下去了，这样。对对对，嗯，是这样吗？是吧？对，嗯，就是要把它撑住，撑算到十，然后再慢慢放下来，重复做十次，十次，然后再换另外一只脚。那一天做几次？
一天只要三餐饭，三餐饭吃完 ，OK， 然后就做一下，等于各三十下了。对，这是第一个动作，就是练肌力。第二个，那第二个跟第三个是要让膝盖灵活度，就是要有一个垫的是吧？压这里是吧？哎，压膝，你把脚。脚 在地上，事实上也可以，也可以压了，就直接用，就是要把膝盖压直，让后脚筋呢、啊、把它放松。OK、哦。那另外第三个动作就是抱膝，抱膝就是要让前面的肌肉整个把它拉松。是这样抱吗？哎、原则上就是双手尽量靠近脚踝、哦，这样力量比较省力啊、哦，比较省力。哎。那大家可以试试看，标准的话，脚跟要能够放到椅子上，这样才够松。哦，很多已经长期膝痛的人就没办法，就拉不上来啊，所以一定要有耐心，要忍痛，慢慢的啊。很多人都有，是三个人都说的。很多人会说，那你这不是矛盾吗？你说不要弯，然后现在又叫大家要抱膝，那重点就是你要了解要慢。在你控制之下，因为你坐着是你的控制之下，并没有负重啊，并没有负重之下，你慢慢的弯啊，这样是不会伤到。嗯，对。好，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我是赵浩康，欢迎回到赵浩康时间的现场。我们现在访问的吕绍瑞医师啊，他是大林慈济医院哈、啊，他们有一个叫国际膝关节健康促进中心主任。那他在台北也有一个礼拜一次是吧？哎，两个礼拜一次。哦，对，是在那个新店的慈济医院哈，自己的膝盖自己救哈。那刚他也跟我们讲这个吕医师介绍护膝的三个运动哈，不，说实话运动都很简单，但要恒心的。是，哦，就是我们一时兴起做过了就忘了，就没有继续做就不行了。所以我们构想出来的这三个运动，事实上就是最简单、最容易做，而且就坐在椅子上就可以了啊、哦。是是，对啊，你刚刚讲那个抱膝就是这样嘛，放在椅子上拉进来这样哈、哦。是，那所以这个我讲第一阶段，那我的意思就是说，一般人怎么知道他如果都没有痛，他根本不会去注意到去保养嘛？他怎么知道？还是说每个人都要第一阶段都要做这些，还是他有什么症状出来了？事实上，只要症状出来，你发现就可以了啊、哦。通常的症状，第一个当然是疼痛嘛，很痛啊、哦，大概就是疼痛啊。第二个就是膝盖紧，变得比较紧，紧绷、嗯。那有些人说我走不久啊、哦嗯，走不久。那有些人会觉得，我坐久了起来卡卡的。嗯，或者半夜要起来也是卡卡的、啊、就是主要就是这样僵硬等等、啊、所以当发现这些问题的时候，你就想想看，如果你并没有受伤、啊、也没有很多其他特殊原因的话，就先试试看我教的这个智慧呼吸3+3、啊、绝大部分就会缓解了、啊，就不必急着去，因为现在去找医师，他大概就会，如果你超过40岁，大概就会跟你说你退化了，然后就会把你放到那个传统的那个 track 里面去了。嗯哦、有些人听到说哇，听到我的关节退化没希望了，回家会哭一个晚上。嗯，对，对啊，对，我碰过很多年轻的病人。最年轻你的病人大概几岁就会有这个问题？10几岁。是为什么呢？因为皱壁就是从小就有啊，但是就这个事实上，它的疾病的名称叫做内侧摩擦症候群。OK， 就是因为这个摩擦现在造成一组症状，所以事实上从年轻从小就开始有，最小的在12岁都有。哦，可能他天生也比较对大一点，也许长。那在论文的这个杂志的这个论文报告也有形容一个小学生。他坐校车去旅行，就回来的时候就是膝盖肿起来，就是这个问题，因为坐的时间太久。哦，在车上坐时间太久。嗯，所以我们坐一段时间应该站一下这样哈，不然就坐动一动。就上班族每天坐在那个地方啊。对，我是提倡大概半小时要起来走一下，动一下半小时哦，是。那刚讲。第一到第二期是
护膝保健期嘛，第二期到现在是关键期，没有办法，第三、第四到第五期或者前两个对策失效才变成进阶手术，那关键期该怎么办呢？就运动完的话发觉还是不行啊，或者是怎样，这时候就要找医生了。那现在最好是要找到比较有这个观念的医师。那现在有这个观念医生有多少？那有真的到我们医院来参加所谓的进阶课程，我的课程 有基本课程跟进阶课程。基本课程就一般的演讲嘛，一天的或者两天 的演讲，参加过初阶的就可以来参加进阶，进阶就是到医院来看我的门诊怎么诊断啊，怎么分期啊，怎么开刀。哎，那参加过进阶大概国内有二十几位，二十几位，而且分散在不同地方，在不同地方都有。哎，那他们就这在我们的官网都可以 OK 查得到资料，所以他们也有就是说执行你的这种做法，就是所以如果说找了这些医师之后，他应该会给你详细的检查，去看看你的级数。我们软骨被破坏分成五期啊，一般临床期大概都是第二、第三期了，那严重的话就是四五期就必须要矫正骨头了，就是到那个我们讲精准关节整形的阶段。看严重程度，如果全部都坏了当然就要换，全部换。那如果你只是部分坏或者角度那个太大的，我们有看你的年龄跟你的生活习惯或者工作的情况去选择是要做截骨矫正呢，还是要做微重建，就是放那个部分的人工关节，有这两种。那如果你来的还比较早，还没有到必须动到这个整形的话，我们就可以用我发展出来的关节镜的再生促进手术，到里面去把所有破坏的因素都找出来，把它清除掉。那根据我长期追踪的经验，大概平均有80%的机会可以挽救。挽救的意思就是将来可以不用换关节。就是软骨它可以稳定下来，如果你及时接受这个关节镜软骨再生促进手术的话，是可以达到80%。那最近几年那个再生医疗，最近立法院也通过了嘛，所以这个细胞治疗我一直在等，这个细胞治疗合法之后，我们去年申请过之后，有一年的时间已经有60几位病人来接受细胞治疗，所以在做完这个关节镜软骨再生促进手术，把里面的大环境整个整理过之后，再加上细胞治疗，我是预计它可以得到更高的成功率，就是那个80%的挽救的机会可以更提高。这个细胞治疗怎么治呢？细胞治疗，我们需要的就是这个干细胞，因为大家知道干细胞它可以 分裂成身体各种组织嘛。在膝关节来讲，我们需要的就是软骨组织，就因为软骨已经被破坏到一个程度了，所以我们需要的是干细胞。那干细胞的来源很多很多，那其中脂肪干细胞是跟我们关节镜手术配合的最好的，它不需要额外的伤口，只要在我们做手术的时候把关节里面的这个脂肪稍微抽出来一些，那个生技这个厂商他们就有去培养技术，可以把这个少量的脂肪里面的干细胞纯化出来，然后经过大概2-3个月的时间培养到我们需要的量。那我们目前是采用这个大量的，就一次打个5000万颗干细胞到关节里面。那在国外事实上10几年前就开始这样做，已经有证实用这样大量的这个干细胞打到关节里面，大概半年左右，软骨就可以看到它很好的修复。大概是这样。是啊，这也是另外一个给病人带来一些新的希望。是。
自己的膝盖自己救，休息下再回来。我是赵少康，欢迎你回到赵少康时间的现场。我们现在访问的吕少瑞医师啊，他的新书时报出版出的《自己的膝盖自己救》啊。那你这边盲点，所以运动跟保健盲点膝也有几个，跑步或搬重会不会伤害膝盖自己？盲点一，爬楼梯会伤害软骨吗？下楼梯比上楼梯更伤膝盖吗？蹲、跪、盘坐伤害膝盖吗？游泳刚我们讲过，骑脚踏车刚刚讲过，甩腿又有人甩腿哈，那到底怎样啊？有的人说就干脆不运动了，有空就坐着休息啊。另外是穿矫正鞋护膝，另外足弓垫也是足弓加个垫。那这些盲点要不要请吕医师这个大致给我们说明？事实上，这些盲点的源头也是来自于传统的观念。传统观念因为不知道病因，但是很多流行病学做了很多研究，就研究说，有这个问题的人他之前是怎么样，他有哪些危险因素。所以第一个发现的就是体重，就认为重量，认为软骨是被重量压坏的，所以很多叫你减重。对对对，事实上软骨啊，它是一个负重的组织，跟我们的骨头一样，所以理论上应该跟骨头一样，你越锻炼它，它会越强壮。所以它并不是因为重量去破坏它，重量破坏是在后期，所以前期是内部因素，就刚刚讲的源头，就是内侧摩擦现象造成一系列的变化，去破坏软骨，所以。当这些软骨不健康之后，或者是开始变形之后，重量才是一个破坏外部的一个因素，就里面不健康了。对对对，所以要了解这一点。所以重点是要知道，如果是一个健康的人，搬重物或者是上下楼梯等等跑跳，绝对不会伤害软骨。反而有人做过研究，终身从事三铁运动的人，把他做核磁共振去量他这个软骨的体积，发现比正常人还要多，还要健康，所以跑步跟走路是我最建议的运动，因为它是我们人类自然的一个活动方式啊。我们膝关节几千万年演变下来，它的构造就是适合走路跟跑步，但是如果说像爬楼梯等等这些比较高弯曲度的，大家就要注意，像上下楼梯，网络上大家一查，很多医师或者复健医师会讲说，因为上楼梯是体重的5倍，下是7倍，跑跳是15倍，就是这些重量把软骨破坏，事实上并不是这样，这些间歇的压力反而是让软骨更健康，因为软骨的新陈代谢必须靠它挤压，它本身没有血液循环嘛，所以要这样挤压，关节液才会交换这些代谢的东西，所以那个上下楼梯为什么会破坏软骨，主要还是因为弯曲的角度，尤其是下的时候，因为你在弯的时候是承重，是承受身体的重量，大家可以去试试看，就是弯曲的那只脚是要承受身体的重量，所以当你的身体的这个肌肉大腿肌力不够，就是你那个直太腿练肌力那个不够的话，你会突然弯下去，就是那个快速的弯下来就会夹到这个肘臂，相反的，你上楼梯的时候，承重的那只脚是伸直的，是承重的时候是伸直，伸直就不会去夹到，就不痛，对，所以是这个道理是在这里，还是弯曲的，主要是还是弯曲，并不是那个皱臂的问题，对，不是那个简单说那个重量在破坏了，是，我们现在一分多，是不是吕医师给我们做个结论？好，我想重点就是两点，第一个就是退化性膝关节并不是退化，这个大家一定要改变这个观念，那另外第二个就是软骨是会再生的，它跟我们身上很多组织一样，是随时在更新，在新陈代谢，所以只要我们破坏因素能够减到最低，它还是有健康起来的机会，这个我在临床上每个礼拜都看到一些实际的例子，
所以请大家就是记住这两点，然后那个智慧呼吸三加三，就是靠自己来救自己的膝盖。那如果能够了解这个病因，然后知道这个三加三的话，应该就很少机会需要到医院去看医生了。就算看医生也要注意啊，就说不要掉入那个传统的这种程序里面去，可以多问一些问题，有关今天听到的这个。是。好，那么今天非常谢谢吕绍瑞医师啊，这本书啊，那么里面很丰富了，虽然不厚，但是蛮丰富。你看我打了这么多折，很多地方都很有意思啊。自己的膝盖自己救，时报出版出的，谢谢吕医师，谢谢。